好好的大众途锐，大哥非跟着去跑越野，过了一个大坑，前面2条空气减震器直接趴窝了。大哥第一时间联系了4公总，被告知空气减震坏了，他们修不了，换一个19800。大哥心想这次完大了，幸亏同行的队友知道我们维修空气减震很专业，于是开车400多公里找了过来。那就看我如何不到一顿宵夜钱把减震给维修回去。首先用专用的设备把新皮囊与端头扣压回去。如果您都看到这里了，就伸出您的右手那根性感的食指，帮忙点个赞，支持一下手艺人。师傅虽然经验丰富，每个步骤都不会有半点马虎。维修完成后还要挡住气压，下水再次检测一下，这就不漏气了。你说收大哥多少合适呢？